Hello， 大家好，我是郭本，欢迎收看福气乐业。今日呢，我邀请大家先表下手边无限的工作，可能抢下来去太湖山大厦最强的客庄，有山有水的慢慢庄来去聊聊一下。不过啊，来去个聊聊的时间，和我们平常时，伫个慢慢庄有那条好吃好搞好料的，今日呢，就会邀请一位图兰先生，批顿个人抢下来去聊聊哦。不过啊，有个图兰先生啊，今日呢是重量级的哟，唔係講佢清太高也很用嘅，因為啊，佢清無限，今日有限來到一片哦，清歡喜哦，人哋馬上來分享，人哋慢慢從嘅大家長，人哋林國順林強總。主持人好，全國的觀眾朋友，大家平安，大家好，我是慢慢強總林國順，今日非常歡喜來參加一個節目，同我哋全國的觀眾朋友。來分享我哋慢慢好山好水好風景，更加有好嘅人文景觀，特別風俗民情，也提下邀請大家有閒來慢慢聊，多謝。哇，真歡喜強總來到節目現場，也第一擺後邀請到強總，安尼重量級嘅來賓啊，做我哋嘅圖蘭先生呢。強總，安尼喺開始之前我要先請教強總一下，第一講青島嘅圖蘭先生啊，佢哋自家對一個地方吼，有一個地圖啦，佢哋有心中有一個介紹嘅方式。那談講強總自家對慢慢鄉也有一個親切嘅我哋講嘅老內行的地圖呢。啊，強總，一個地圖可以順勢用你自家嘅方式來同我哋介紹一下一個慢慢鄉冇？你有慢慢鄉嘅一個導覽地圖哈，簡單同大家來說明啦哈。第一呢，我哋慢慢提。我哋平農人來講哈，算係總部嘅一個地方。啊，我哋後邊呢，就係我哋太湖山，做我哋呢天然的屏障啦哈，也係我哋慢慢鄉嘅靠山。所以講，我哋慢慢鄉都好人口數哈，2萬空嘅客莊同火樂莊，大約是佔一半。啊，我哋客莊也向攏係東港海同嘉平海，橫貫我哋所有嘅客莊。所以講我哋客莊哈，依山傍水來講哈，就係講傍水區啦哈，就係客莊。我哋火樂莊有6個莊頭，一塊係185我哋鹽山休閒夜鄉，所以講我哋火樂莊就係依山區。所以講也依山傍水，都好各佔一半，也能慢慢大約是安尼。但是我哋慢慢聽我哋6隊來講，也個特殊，我哋中前左右後。我哋係先鋒隊，拼體咧，拼體，那打這個開第一槍、立第一功嘅先鋒隊。所以講，我哋慢慢先鋒隊哈，聽我哋6隊嘅一個整體區域嘅區域的發展地位哈，我哋今年係108年地方創生嘅一個政府嘅鼓勵之下，整體嘅空間嘅運用，我哋也很用心，結合我哋客委會。特別我哋講6隊嘅計劃，利用也會將我哋慢慢嘅交通嘅通線，特別參觀嘅通線，甚至我哋產業嘅通線，3線對合作共下。所以講我哋嚟慢慢地步嚟講，我哋自家用我哋客莊嘅藍色嘅東港海來串起來，特別火樂莊也向185線嘅綠色隧道，我稱之為2線啦哈，2線。3線呢，就係我哋慢慢做卡，畢竟我哋20年來，我哋慢慢最有名嘅看板招牌，慢慢做卡文化商圈，我哋利用也為來打造。第二呢，我哋萬金聖母聖殿，全國最古老嘅聖母堂，也係我哋最好嘅文化商圈。第三呢，就係我哋一個希望，一個未來，就係屏農可可。萬巒巧克力，聽我哋也慢慢，我哋希望打造也濃情巧克力莊園哈，聽我哋慢慢也文化商圈。所以講2線3線啊，1線2線就係藍色東港是一個綠色隧道，也2線交通通線，3線就3個文化商圈，竹卡文化商圈，萬金聖母聖殿的文化商圈，特別我哋可可愛情莊園文化商圈，希望加油也2線3線來形塑。我哋慢慢的休閒觀光產業的一個動鏈，特別一個循環。哇，強總，當安尼介紹
真是感觉慢慢向地方有真丰富的内容可以去交流呢吼。不过啊，以前都底下讲，像底下讲啊，慢慢向。起码个，原来去吃猪脚，像猪脚，还有啲那个好料的，其实原来也冇嘛清楚嘛。条到汤的向中的介绍，张底下讲，其实底杯真是真有东西可以去聊聊呢。安尼原来天天的一封一封来汤，拜托向中等人来去聊聊一下，认识一下，好冇？好。系啊，安尼条到有谈到讲，原来係客莊，慢慢向嘅客莊同好羅莊一般一般嘛。係啊，安尼。慢慢種嘅客莊同好羅莊一般一般地杯有那度文化資產，也都可以去聊聊嘅咯。但講青島嘅蘿蔔啊嘅條呢，係咪？昨天俺主持人有做功課，對我哋慢慢也清了解。事實上，我哋文化吼，我哋分有形文化同無形文化。我先同大家來分享就有形文化來講，先分享有形文化好嘅。我有形文化睇的，我哋呢五條水吼，也係全國第一的客家聚落保存也五條水，也係有形的文化資產。第二呢，就係我哋萬景聖母聖殿，也全國最古老的天主教堂。第三面呢，就我哋甲布朗，也為仙姑座，也向也係個有名的一個歷史的一個文化，也有形的文化體系的。無形的文化呢，我哋也喺我哋萬景聖母聖堂，也為講養聖母。明年的生日呀，聽日禮拜就會有亞位養生母的無形的資產。聽日又講到我哋五條水，我哋五條水也講泡山，講泡山也會發通也真有名，也係發源地，而家慢慢嚟弄變得真實比賽用嘅。頭都有講到我哋甲布朗嘅也會仙姑座也釣魚，也講行啊，真是唔同嚟講也釣魚，很用講。但是也好多話就係也係無形資產，也三嘅也係貴重要嘅無形資產，同大家分享。也個談風嘅文化方面真豐富，唔講可能到蘿蔔都係到人哋五條水，也個七落地杯去佢有水嘅全國嘅七落地杯可以看得到有蘿蔔，還有嘅到聖母聖殿萬景，可以看得到嘅教堂，哇，按你講咧文化方面，人哋有講泡山，從頭頭講嘅平埔族嘅係同嘅聖母聖殿嗰邊咧，也算好羅同嘅原住民部分咧嘛。平埔族嘅，談風咧真是真好搞真豐富咧。按你強總也嘅有常人哋假使講去到五條水嘅話，建議講人哋順勢按樣嘅來行。底下也再補充一下其實同樣都講到也為五條水，教堂特別甲布朗其實慢慢有一些的景點比如講我哋慢慢國小前面也為結合為一個防禦公司的東側門的一個圍牆，條橋水的公共洗衣場也個特殊的一種文化，全部人共下啲啲洗衫褲，過來。我哋東港海神條灣滿大橋啲樣嘅風景，也相當正，啲自行車步道相當嘅優美，過來我哋7號橋按叫同我哋劉芳村打造嘅東港西嘅亮點公園，講我哋4條水嘅灣滿吊橋，以及我哋全台灣應該是喺你哋心目中啦最強嘅生命園區，公部門最強嘅生命園區，聽我哋4條水。慢慢向生命園區，增加也提升頭我哋兒童親水公園也提得做，再過來我哋5條水，當然也我哋咧人文聚落水岸景觀也相當嘅正，所以講再過來我哋萬景教堂，過來我哋咧烏拉魯茲，原住民的烏拉魯茲，特別綠色隧道，再過來我哋咧赤山嘅玫瑰，甚至我哋假河假座三號宮、三寶宮、三條宮，而係宗教嘅文化假河宮，也就等等相當多嘅景點，甚至係講到三亞坡，我哋鹽山咧，鹽山休閒農業區，古嘅我哋咧休閒農場，巡邏遍佈喺185鹽山公路上頭，所以講慢慢也就相當有特色，
相当有特色。真是同乡总安尼讲啊，即个分享一下我的经验吼，因为我系女仆的人嘛，我呢穿好沏茶的，了的时间吼去沏茶的，即像以前啊，你沏顿嘅脚踏茶哦，对潮州安尼。沿顿嘅东港海，安尼近路嘅近去到慢慢从嘅地步去，发现到真是慢慢同以前无嘛同样嘅呢，嘅东港海顺有没有？河巴顺哦，以前啊可能还印象中地步有青岛嘅杂草嘅条，更加这里嘅清香诶，去叫他茶嘅时间哦，清舒服呢，系啊，你天嘅时间啦，可能东主无法度好去，不过啊下主头嘅时间去。凉爽啊！顺后吼，佮看到佮河巴嘅波光粼粼啊，又看得到佮夕阳嘅风景啊，去到佮吊桥嘅片哦，又有佮地景咧可以翕相，实在清强呢。熊总，咱能去叫他茶係一種方式嘛？其他還有其他交通方式，咱能可以留了也佮慢慢做嘛？迄種講去叫茶吼，在不中央嘅主持人，當然去已經相當好嘅啦吼。但是針對一點。咱香港所針對咱所講嘅東港海，特別假平台，咱做咗相當多嘅努力。第一，咱希望基礎建設就係同亞量嘅東港海同假平台嘅沿岸生態步道哈，竟然全部接起來，變一個環狀。本觀光客也好，本在地嘅鄉親也好，其安尼生活幸福指數，認為是爆發呢。去叫他茶也好，散步也好，還有上個走表運動也好，攏有一個環狀的一個水岸步道，有抹茶味，有規視野有風景有規好，真是安尼所以講生態有規好，即安尼確實也講到生活、生產、生態三生合一，也的生態步道。安尼講種頭都講嘅係客種嘅部分嘛，慢慢仲應該有其他嘅規劃嘛，錯冇？係。好啊，安尼觀眾朋友，而家聽下鄉種嘅介紹，係咪從嗰本內容，請上馬上邊去慢慢向地方去聊聊一下呢？唔怕，人哋休息一下，還有更多精彩嘅故事我來分享哦。前面聽嘅鄉長來介紹講，原來到慢慢係個客種地步可以見到人哋東港係用行得嚟，也甚至於講去叫他茶嚟行了哦。不過慢慢種除了客種之外，人哋還有好多種呢，好多種有那條好料嘅行程呢，繼續嚟請教鄉長咯。鄉長，頭都講嘅客種，人哋可以去叫他茶，可以用行得嚟行了，好多種咯，有那條可以行了嘅冇？我哋好多種也今日我哋經驗下來也相當多嘅一些特色，來發掘出來。最重要嘅我哋今日有2條，我哋咧綠色隧道嘅自行車道。所以講我哋對萬景陽氣，萬景陽氣地方作為中繼點來講，第一條就係沿着我哋咧185沿山公路也向，就全國的自行車步道。嘅我哋真有名嘅，也去過一擺，真舒服。已經做好嘅哦，而家已經開工嘅。第一條就係我哋教育部體育署，我哋做嘅糖鐵計劃，就係叫台糖辦甘蔗嘅火茶路，叫下嘅辦甘蔗行火茶，更加休閒意識抬頭嘅，我哋用一鐵路來做我哋嘅自行車道。也特色就係行駛嘅提我哋推動嘅平地造林、環保林下背，所以講改良上也經過我哋嘅灣景、赤山、新綠卡、新地藏，一直到南州糖廠，向北一直到屏東糖廠，所以講也1857並線到灣景陽氣，灣景陽氣在很多我哋也糖鐵到南州糖廠。也條自行車道也相當的舒服，也就全部2條綠色隧道就貫穿我哋慢慢好多種也向的休閒景點，甚至我哋沿山公路上頭也有20家的有機農場，也相當有特色，我哋家培植無毒，不僅無毒還有機，而且以用最強的
二峰峻的水来去做灌溉，相当有特色。所以讲，我哋下到了也到南都通常也中间有林后四林，特别我哋伫来年农村也向大潮州人工湖，所以讲也规个河路状沿山线相当有景点，佢哋串联起来。过来去规到我哋家做家父也乡，也讲宗庙文化，特别家父讲生态，最主要一提的就讲，我哋今仔慢慢也哋推展我哋可可巧克力，我哋佢感谢我哋客委会，特别县政府，提我哋慢慢做我哋可可跨域推广所，就会同可可的医美、生化、食疗、食品。各个面向的东西做一个完整的成展，特别比如我哋，今日我哋香港所提我哋消防队后背做爱情浓情巧克力，一个庄园爱情庄园提结合起来，希望大众嘅家伙家做有宗庙文化以外，再来我哋呢爱情产业链，同我哋呢可可文化。同也比如说婚纱啦，各方面的产业异业结合都提来慢慢所有的对客众都活络中，形成一个循环，都可以生生不息，全域开发。哇，蒋总真是谈的感觉马上过去呢，其实。谈到嘅脚踏车有冇？因为头头上总有讲到嘅185线道，这个有去过，轻舒服吼，穿过我哋呢慢慢向地背，地背有树的啦，杨嘅唔会山泥头轻舒服。不过讲到头头上总讲到嘅可可，可可係我哋呢算一个新嘅产业嘛，你慢慢向地背传统嘅产业又有哪一条啊？讲到我哋慢慢向传统嘅产业以前係講綠金啦，就係檳榔也係最傳統最大宗。像我哋50人人次嘅講嘅靠牆嘅檳榔向我哋睇嘅啦，所以講檳榔、薑枣、黃梨。左右凍嘅，比如小黃瓜、苦瓜也都也係我哋平常嘅一種嘅經濟作物啦。安尼。也係傳統嘅嘛。安尼頭頭除了可可，應該還有其他新嘅產業吧？有新嘅產業第一也同主持人已經大家來分享想分享第一個就係我哋呢，可能嗰種都唔定，我哋蘭花聽我哋慢慢有一間企業公司，也要蘭花我哋全國都前3名嘅，一對主皮，有兩個出得同大家分享啦。第一一對主皮都成品咧出去也成功率98%。98%按過中100條也成功率98條。可見也品管，特別也過程相當的嚴謹，咱可以做到育成率都98%。所以講，外國的廠商來看到也嘅過程之後攏對學業嘅 SOP 來去對學習，也的育成率相當高。第二，也產量每年出口400萬條，也量相當大。400萬條嘅蝴蝶蘭，所以講以喺台灣來講，也相當係台灣之光萬巒之光，喺全世界嘅市場佔有率也有一席之地，也睇得真是佢值得推薦大家。今日我哋客委會特別我哋國發會也有去輔導去創新嘅一環希望也為工廠變成觀光工廠，睇下4個主卡。來看我哋台灣之光，我哋蝴蝶蘭咧對主皮一直都成品，也啲過程分享俾大家。嗰時候也嘅根本你帶過來蘭花，你可以慢慢講。真是像種冇講唔掂呢。以前大家都第一講可能慢慢有主家啦，有其他農產品，結果大家都冇明到講，原來慢慢也有生產嘅蘭花呢。係啊，最主要我哋要頭家像許之前要頭家年紀也同我哋差唔多，各有國際觀，所以講
大家臭味相投哈，有啊几批说司仪以做事情的观念团呢，大家会相近，所以讲睇下我哋也可希望以在美湾满的观光那边嘅地方的产业尽一份心力，就像地方创生元年的时间，他也不落人后，马上就举手答应啊，佢也即刻出钱哦，买土地来同人配合，希望讲吼作为的观光工厂，下一步甚至我哋家啲推行，我哋慢慢好实按好了的地方，希望大家听听的了，没讲吃的主卡，可能飘飘和高飘飘和可能圣母圣殿买巧克力就就贵去了的，就弄起来，让我讲呢。乡下的城中暮鼓之际啊，乡下有一个脚步过慢的地方，早晨才会调的薄雾，暗部头的也会有的虫鸣鸟叫，特别潺潺流水，特别我哋也到苏婆婆妹哈，很顺的嗰啲西神哦，也算吃饭哦，这种东西哈，就乡下过慢的步调。配合我哋的土转舞，配合我哋的风雅舞，但係蜜头再谈到按熟悉的嗓音，再搭上我哋大自然生态所营造出来的这种很天然的一种交响乐，喺种讲留下来，喺暗部体验一下，我有相当深的感触。原来我哋慢慢不但是有要发图，还有深度、纵深与内涵。真是乡总一讲的那个吼，我都亲有感觉，因为从我们去慢慢哈，以前我们第一讲，慢慢家做这片竟然有传统的市场嘛，其实早上清早的市场哦，可能5、6点都开始，到8点，就是有一班我们都打坐，趁着那个大家喺睡梦的时间，我们都出发，差不多6点的时间都给一老了个传统的市场，因为更加啊。市场已经传统的市场啦，吹起的可能无按多的，其实吹起的含青岛传统的米食在底部，都去配味道也给吼来去老了一下，下主头的时间又多吼来去慢慢的解放吼，看个慢慢的公有市场，其实青岛以前传统的大麦在底部，是在希望吼乡总慢慢从那个些地方吼，加状况来，可以帮老辈的朋友乡下来啊，可以按部，甚至于讲2按部来个3天2夜旅行，来老了一下按丰富的慢慢，好冇？是啊，第一日真是quite欢喜，邀请大家吼乡下来了，乡下来体验我哋生态之美，我哋的人文聚落、生态景观、水岸景观。真是非常欢迎大家，我哋要佢用心加紧我哋的脚步来同下完成，希望大家来了。哇哦，观众朋友，听嘅乡总嘅介绍，真是感觉佢哋真用心呢。唔但想将传统嘅产业办好来，也甚至于研发新嘅产业，还有 Q 嘅发通也办得真好。不过我还听讲，竟然有规划无穷嘅发通呢，到底喺哪度无穷嘅发通？我哋休息一下，马上过来继续介绍哦。前面谈嘅乡总就介绍讲，原来慢慢乡有很多好料好事，有特别的产业。不过来到慢慢乡适合的、老了的，还有哪度活动可以来参加呢？我们来请教一下乡总咯。乡总，我们来到慢慢乡适合的、老了的，看嘅风景也看的，有几活动可以1年4季都参加的冇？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下哈，我哋对年头、对年味他要适合同大家来做的分享。天天呢，我哋秋浪元宵节我哋每一年就会听我哋5、9岁也讲炮仗关于重要的活动，也结合的村庄村民的联防活动就有也为攻炮城所以讲每一年都元宵节一年就同 Q 的把我用的纸炮的一条东西，后来用讲炮仗的方式来帮我哋去。来也把公文化的一部分啦，希望用来推陈的方式，往新的这个纸炮标上去，用讲炮上的方式去点来去，来祈求新的一年
啊，应该讲来感谢旧的一年，大家四季无在，也祈求新的一年，哈，安尼大家顺顺利利，平安顺利，平安顺利。像这种讲到遐个节目上，我有参加过呢。原来以前个太发通人咧，迄个公园地方参加运动公园。原来其他个花园地，迄个人慢慢的五角水哦。安尼一听我落去看一下，遐个传统的发通。所以讲，也头一题一开始有讲到讲，也种俺哋咧文化无形的文化资产，也有列入俺哋咧记录地位，好，也就提的过来去。明年新历4月份，就係我哋最合適的旺季哈，睇下啦，好多種沿山公路，嚟講合適的旺季，睇沿山就係呢，其實全台灣我哋沿山公路嘅旺季嘅品質係最好嘅，唔講係內銷也好，外銷也好，睇講種供應呢，睇沿山公路，所以我哋睇明年哈3月的4月的，就會辦一個鳳梨農產節。來推銷我哋在地嘅農業嘅一個市集，來幫大家去食到最好嘅品質嘅鳳梨，聽我哋慢慢。真是的，我以前在行嘅慢慢嘅縣道行啲嘅鳳梨田嘅時間，佢清江咧，佢鳳梨我哋看到見嘅農民有同佢戴帽嘅有冇？佢帽嘅應該說戴嘅日頭嘅個字啊，哇，清江有各種嘅個顏色，色色都冇相同。看看咧，翕相看咧，東江哦，幾壯觀啊！唔單止可以嘅來翕相，更加咧還可以來參加一個活動來食鳳梨，係嘛？係，錯。過來去呢5月到8、9月的哈，長的期，特別廣州太初的時間，大家過無限，過來去我哋呢颱風各方面天候也變化過大，所以講這一段時間我哋盡量就無辦法通，本農民去無限也長的廣州，10月份，我哋竹卡文化節就來哦！竹卡文化節還有一個活動啊！連續辦了1年，每一年呢大家反應都相當好，對結合的街舞都我哋增加創新的新演歌性，特別我哋在地的表演團體來分享，就類似嘉年華呢，同我哋所有在地的農產品結合我哋竹卡，結合我哋的可可。特別我哋藍髮做一個整體的農業的一個成長，講到也貴實的哦，主持人，我哋準備的竹卡呢，真是的比如我做紅，問人家講，我想無言的，也我哋第一講，不太嘢，也請主持人就平常我哋慢慢竹卡嚟分享一下。好，安尼我就先送過來先，米西安尼都麻煩強總繼續來同我哋介紹一下咯。好，咁係繼續來。分享我哋，像我哋辦我哋竹卡節氣哈，我哋在地嘅農產品，唔單止就我哋在地小農，特別我哋也擺包括我哋嘅可可、巧克力，特別我哋新住民、原住民合作社、產銷班，甚至我哋農委會嘅農村再生嘅單位特別我哋所有嘅攤商，大家集合起來分7大區域，所以講。重點就係去發揚我哋嘅在地小農啦。講真，小農真是不容易啊！冇講靠天吃飯啦，因為而家我哋台灣嘅土地、資金、特別人力嘅成本，同外國冇都來相比擬，所以講喺一級生產影響佢吃虧。所以講我哋公部門、我哋鄉公所佢有心。盡量來同小農聽數，來講支持在地產業，來關注我們的在地小農。希望能支持我們在地小農呀，希望也為在地小農的星星之火呢，可以各領風騷，可以並駕齊驅，可以穿一起去前啦。第二呢也想我請教下主持人，也竹卡實在咁個樣嘅呀。強總係冇滿好嘅，可能幾盤係會忘過嚟食嘅。唔過真是我哋竹卡行係我哋慢慢強嘅最好食。因為咧，觀眾朋友，因為慢慢強嘅竹腳唔單止社會可以食，人嘅食，嗰好食到清橋。其他一種也冇咁樣人家一種其他加到蒜頭嗰度，嗰面是清香清好食。
啊，头头谈到哈，给乡长介绍给小农啊，感觉会真感动咧，因为咱们乡下的小农啊，今年缺少的唔系今年的品质唔好，今年各块本大家看得到，因为其他嘅行销啊，各些通路各冇按到。假使讲可以聚集起来，本今年伊咧舞台，本大家看得到，一个农产品啊都可以推销，本更多年来底下讲哦，原来咱慢慢用嘅农产品系安好嘅一件事情咧。系啊，乡长，安尼除了主角安尼安好食嘅传统嘅产业之外，条头嘅可可，系唔系佢也可以做巧克力，也个好食嘅产业呢？感谢主持人在帮人家继续来补充我哋咧可可哈，点解我哋可可？我哋头节目一开始有讲到我哋咧传统产业，我哋咧槟榔，我哋咧抢嘅系绿金哈，真间咧我哋希望用我哋咧可可哈，用黄金变黄金，哈，也要的任务哈也相当的，莫讲沉重啦，也意义贵大。就係講我哋屏東可可、台灣巧克力提萬滿，所以講我哋明年11月，攏有聽我哋家好，也想來辦我哋嘅可可同樂會，我哋希望用嘉年華方式來同我哋最好睇嘅小農，說小水滴向大水滴靠攏，我們所有的小農集結在這一個時間，來向我哋台灣，甚至我哋國際。我哋也有盼望，我哋咧寫我哋全世界哦國際嘅巧克力大賽，聽我哋屏東辦過嘅。我哋希望我哋集結所有我哋巧克力業者，唔管係大業者，也算小業者，不管是大農還是小農，我哋明年11月，大家華山論劍一樣，來到我哋可可跨域推廣所，將我哋明一年生產的最好嘅東西，大家來做啲成長。向全台灣來行銷我哋最好嘅巧克力。順勢交流一下大家嘅技術真係。所以係安尼啊，希望大家安尼匯集大家力量啦，公部門特別我哋咧私人企業，我哋咧小農，睇下時間點，大家就互通有無，大家嚟互相觀摩，也幫我哋咧鄉親，全台灣咧鄉親，食得煮卡，再來生我哋咧對身體親好嘅。巧克力，提下再同大家補充報告一點，我哋台灣的巧克力同世界的巧克力，各冇相同的鮮甜的優點喺內咯。我哋台灣對種可可啊，都生產出來的巧克力係一條龍，攏聽我哋載體。以前呢南台灣最強的萬萬鄉，但是我杯買嘅巧克力，講本大家聽哦。生產嘅可可也地方，喺非洲、喺南美洲，也一啲啲國家，伊冇能力去做巧克力，攏輸送到法國、美國、日本也算來，伊再來做巧克力。所以講種完種，做完做，也運送嘅過程，伊就同可可油儲起嘅，去做化妝品。也算做埋另外高油加絲的好多東西以前吸收起的，所以講用粉再去染其他的東西，做出來品質當然就估冇點，也就冇講嘅貼詳細。但是我哋台灣屏東真家做出來巧克力，我哋再替嘅用心去培養出來嘅，因為我哋人力的成本夠高。所以我哋愛嘅載體嘅文化同精神，就係我哋用最好嘅可可，冇可可油100%提我哋嘅巧克力底牌，它從頭到尾都沒有離開過，始終如一，對人的健康是最好嘅。也是的，去對人體、對心臟、對心血管，也對環環重要的東西係相當好，唔單止好食。要答對身體健康會有幫助。哎呀，鄉長一點啊，我也一定的支持哦，因為我哋有一個先進的觀念，都係講碳足跡一個觀念，最大嘅都係講載體生產、載體消費。一個意思都拄好同我哋慢慢用嘅可可，係共用嘅道理呢。睇下生產，我哋都睇下消費，其實碳足跡都冇按到，對我哋地球嘅環保也係一種支持呢，嗬。
观众朋友，今日听的国顺乡长的介绍，係咪同高本乡用亲像马上拼啲慢慢用去聊聊一下呢？你看，有猪腳好食，有班呢，有面趴班好食，哦，又有可可紅米好食，哦，還有青島好料的地方同景點，又有文化，又有活動可以參加。哦，實在顛覆唔晒的，馬上等下節目下來，我哋馬上錄主茶嘅拼啲慢慢用去聊聊，安尼好冇？也最重要的希望講，大家來到慢慢來聊聊的時間。可以支持在地的產業，哦，支持我哋傳統的文化，本在地的產業同文化可以永續發展、永續傳承下去哦。今日再一次感謝我哋強總來到一邊分享安精彩的故事同安好食的東西，感謝強總。也感謝主持人答應我哋客家電視台幫你一機會啦，哈！國順也提有請我哋電視前面的觀眾朋友，迄種有限，就算無限。也邀請大家來慢慢來炒料，來慢慢有幾好嘅我哋咧豬卡，特別巧克力已經幾多嘅產業，歡迎大家來到慢慢支持我哋咧在地產業，國順提真誠咧邀請大家有限來了，多謝。在去慢慢聊聊之前，偷偷食得按到好食的東西，我哋馬上停頓時上來做一下運動吧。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又到係好好運動嘅時間嚟哦。我係永珣，今日要教大家係芭蕾瑜伽，優雅的芭蕾同高雅的一個瑜伽動作做一個結合，會變得乜嘅樣嘅呢？請放起來，同人同下來做動作嘅哦。運動之前，請準備一個墊呢，好，類似這一種可以扶着的椅子。注意哦，一定要穩哦。剛下背可以墊一個瑜伽墊，好可以直滑嘅，冇必要輪嘅嘢，好可以半輪嘅。準備好嘅嗎？準備好嘅，請人蹲下來，臀線上來做芭蕾瑜伽嘅哦。第一個動作，請兩隻腳好打開來，好豎，這是芭蕾嘅豎，好也係移位，第二位，第三位。好，記得都是要豎起來。好，你的頭腦講有一技術嘅，啲上面綁重。芭蕾講究的是，好，你的修身，你的身體的一個拉長。好，再慢慢地鼓來，再可以擺哦。第一位，第二位，第三位。好，用下來，解咧鼓嘅動作，一、二、三。好，鼓嘅時間呢，穩穩嘅鼓，好腳盤，好好穩穩嘅鼓。放起來嘅時間咧，是佛夾緊，都是豎起來。一、二、三，更加加上你的頭腦哦，會讓你的動作更有質感。好，一的時間看前面，二、三的時間看你的手。加上我們的側身，還有你的臉頰。好，也係芭蕾 TV 嘅腳位，好 TV 嘅移動重心，可以來訓練你嘅骨盆，一個下盤的一個運作。移動重心，腳尖伸出去，好，放下來，好，我重心移好，好，重心移到中間，這是第二位置。
一，做一个鼓。二、三、記得咯，放起來時節，你的臀部要夾緊哦。當你重心轉好，利用這舒適可能性，也是可以變下來。好，一、二、三，變下來。穩穩的起，啊，移動重心過來，按從 TV 嘅到 TV 嘅，好，準備哦。將緊要放鬆，你的身體要感覺過重，移動重心，慢慢的放鬆，放到唔可以放的，側彎腰做一個延展。來彎片，來數放到唔可以放的，來做一個側彎腰延展。加上鼓，鼓下來彎片，移動重心。好，過來，好，也係芭蕾的腳位，也係 TV， 好，移動重心出去，也係 TV 的，按呢數碼有手位哦 ，TV、T2、T3，更加能腳臀數而來壓痛下，好 ，TV， 啊，離開我們的椅子，好，一。二、三，延伸拉長，變下來，預備位置，也係預備位置。好，再一擺哦，一、二、三，變下來，延伸。
吸气吐气，不用预备位置。好，来移动重心，边踢你 V 的脚，手都是前面，打开来，也踢你 V 的，不用上去，我眼看呢，我刚刚唔可突出咯，安尼突出唔好看，好刚刚让你的球诶，在上面圆圆，你的手掌哎有一点弯曲。再过来，一、二、三，起起，飘起，来侧弯腰，绑动可以绑的来侧身，来延展的。侧弯腰，慢慢的弯片，夹松骨，肚子会出风来，也训练可以训练下盘的控制能力。好，慢慢的过来，按从 TV 的到 T 上 V 的来复习一下哦。TV 的哈，两只脚打开来，一。2、3、TNV 耶，移动重心。今日动作記得了嗎？本周的芭蕾瑜伽動作呢，可以改變你的氣質哦，還讓你的身材變修長哦。今日好好運動，俺們下次再來聊。